在今年的前后推出的 Insta 360X3 和 GoPro 11，我也全部都入手了。我为什么要两个都买呢？主要是在我的使用范围内，他们两个都有各自胜任的工作。那本期视频会着重于他们两个各自适合的使用场景和在不同的使用场景的各自优劣。当然，我们也要简单的介绍一下各自的升级点。那么，欢迎收看本期视频 ：Insta 360X3 和 GoPro 11。我们先来讲讲 Insta360X3， 它和其他相机最不同的地方就是它名字上面写的360，没错，它拍的就是360度全景视频，最大提供 5.7K 30帧 4K 60帧的录制规格。它不仅可以录制全景视频，它还可以录制很多很多很有意思很酷炫的特殊视频，比如说小星星啊、七星种啊、子弹射箭等等。在 Insta 的 APP 上都有各种教程和自动剪辑，如果你只需要用手机出片，那剪辑的全过程也都可以在 APP 上完成。其次，我们再来讲讲 GoPro 11 提供最高 5.3K 60帧的视频录制规格，同时支持10bit 色深，提供了更广的 Hyperview 超大广角，相应带来的就是更大的畸变。但很可惜，5.3K 的情况下 ，Hyperview 只能支持到30帧，但 4K 的话是可以60帧的。在 4K 60帧的线性模式下，可支持360度的水平锁定。支持360度锁定的情况下，它是这样的，它是完全可以锁定水平的。完全不用担心画面是斜的了，但很可惜，在更高的分辨率或者帧率，或者是更广的画面的情况下，它并不支持360度的水平锁定，只支持地平线修正，也就是小幅度的水平锁定。地平线修正只能修正27度的旋转，超过27度之后，它就会不能够修正了，就会变歪了。因为更换了传感器，所以本次也提供了8:7画幅的选项，可以更好的在后期裁剪成横屏或者竖屏的视频。防抖方面也提供了 Hyper Smooth 5.0， 防抖方面完全不用担心。这一代提供了一款新的电池 ，Enduro 长续航低温电池，提供更高的续航和更抗低温。下面来到了对比时间。在画面上，虽然 Insta360X3 提供了 5.7K 的分辨率，要比 GoPro 11要多，但实际上 Insta360 的分辨率所呈现的是一个360度的全景视频，在我们剪辑后的单视角画面上，分辨率是远不如 GoPro 11的 5.3K 的。尽管 Insta360 提供了单镜头的模式，但可惜的是它只支持 4K 30帧的录制规格。虽然分辨率不能代表画质的全部，还有传感器等元素的影响，但在画质表现上确实也有一定的不足。我们来总结一下两部相机对我来说的使用场景。我会在滑雪、骑摩托车等场景下使用 Insta360X3， 在这种情况下我没有办法去考虑构图问题，360就可以完美的解决我的问题，在后期流程中构图，但相应带来的问题就是后期流程会复杂的多，还有画质会没那么好，但在这种情况下录到才是最重要的。那 Insta360X3 的各种特殊模式和单镜头模式并不是我所需要的功能，我会偶尔玩一下，但并不会将它们加入我的工作流当中。我会在第一视角运动或者车拍等场景下使用 GoPro 11，这种情况下我可以在前期定好构图，所带来的就是后期流程的简单，同时拥有更好的画质，但也需要在前期做好更多的检查。如果没做好构图，那当你回到家里开始做剪辑的时候，就只有后悔，且没有后悔药可以吃了。所以大家可以按照自己的使用场景来选择对应的产品，在我看来他们两个并不完全算得上竞品，只有更适合自己的产品。那这期简单的介绍希望会对你在选购上可以提供一点点的帮助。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非常感谢你能够看到这里啊，请不要忘记你的一键三连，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